军儿子康康去迪拜参加体能训练营，网友男人味十足。胡军儿子康康去迪拜参加体能训练营，网友男人味十足。要么读书，要么旅行，灵魂和身体总有一个要在路上。书从幼稚园就开始读，至于多少岁开始出门旅行合适，前一阵有条热门微博说，在青春期要见识一些真正宏伟壮丽的东西，超越人类社会尺度的那种，可以是高山，可以是星空，可以是江河。在未来许多幽暗闭塞的时刻，这些事物就是我们逃脱的绳索。同一次观点者众多，尽可能早的接触方方面面，从小耳濡目染也是好。明星家庭一直在这方面做得挺好，有点经济实力，在孩子放长假的时候总会让他们远行。夫君的儿子康康最近就要去他一直梦寐以求的迪拜见识见识。出发之前的那个晚上就兴奋地睡不住觉，出发前三个小时就已经把装备背上了，他要去和小伙伴们去迪拜参加体能训练营。分享出来，卢芳很是开心。网友也纷纷称赞，再也不是那个傲娇康了，男人味。小小男子汉前一阵才独自坐飞机去探班胡军，这下又要出趟远门，还是参加什么体能训练营，也态度独立自强了吧。康康好动，胡军一家也有意发挥他的长处。暑假的时候，一天之内骑住沙滩车穿越了40公里的河谷沙石路穿越，康康戴头盔帅气，取下来露出脸蛋，一看就是硬汉一枚。而第二天，康康还要准备穿越沙漠，又当赛车手的潜质。要是去海边度假，在浅滩上假装冲冲浪，康康还玩得不亦乐乎，一点都不怕水。最近这些年，只要是像寒暑假这种情况，康康基本都要出去参加夏令营之类。和众多小伙伴去日本体验当文化交流的使者，这身体打扮也太有范儿了吧。目测可以去《琅琊榜》演个小飞流之类的角色了。要是日常只待在城市中呢，找个场所进行体能锻炼，消耗无处发挥的洪荒之力，康康也是非常认真了。动作看起来要比周围很多小朋友都标准。胡军在一边锻炼肌肉，康康也在另一边默契吊上吊下，时而又举举哑铃。良好的身体素质是外出开拓眼界的重要保证，看来康康一家很懂这个道理了。周围有什么高级的活动呢？比如看秀，胡军一家也把康康带上，随便席地而坐也无所谓。尽可能的熏陶，大概
康康会是一个德智体美良好发展的优秀少年吧，哈哈哈哈。